正在更认识中嘛，还在认识中，更认识中，反正认识一下更认识，已经深一步的认识了。不是，就是要多认识嘛，多认识。我觉得这种，因为我其实是比较慢热的人，大家觉得我很哈哈，但是其实感情我是很慢热的，我是要深思熟虑，是这样讲的。嗯，我会有一点这样，对，希望弄清楚，大家也不要就都从朋友开始，然后慢慢去累积一些，你说一起的相处啊，一起的回忆。所以那个时候吴昕跟你一起做这个节目，是你建议他的吗？还是是你们是因为做这个节目才认识的吗？本来是因为他是《快乐大本营》的主持人，对，见过。但是所有其他们五个主持人嘛，所以四个主持人我都有他们的联络方式，只有他刚好不知道为什么就是没有，所以算是认识又像是不认识，你懂我意思吗？很奇妙，真的碰到面的时候，喝酒你认识久了也没有用啦，对不对？天哪，有他电话又怎样？对，所以就是很妙，就是所有大家一起吃饭。